一身闪亮黑色劲装，帅气登场。韩国女子天团少女时代来台开唱，一出场就展现十足魅力，甚至还用中文跟粉丝打招呼。你们过得好吗？我是老妖徐玄，你们大家向念我们吗？真的吗？我也非常非常非常想念你们。徐玄比出爱心，俏皮向粉丝问好，可爱度破表。不止如此，性感舞蹈也超杀。 黑色西装外套一拉开，露出性感小蛮腰，马上让粉丝疯狂。接下来唱起经典歌曲 Jennie， 更是全场歌迷一起大声合唱。 时而性感，展现多样魅力 ，solo 桥段更是处处惊喜。少女时代来台一次嗨唱24首歌，让全场歌迷超级满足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